那接着这一题是青蛙跳动的问题，那它总共跳了四步，最后回到原点，所以其实就是说，如果有上就要有下，有左就要有右。好，那四步的话呢，其实每次有四个方向，所以所有的可能其实是的四次方。好，那我们上面呢要算是可以回到原点的，所以如果是上下左右各一次，对，上下左右各一次，那刚好就四个，但是它的顺序可以换，就是四阶乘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也可以分成两上两下，两上两下的话呢，这样子就会是那个六种哦，就是那接下来是两左两右也是六种。好，所以我们这样子就可以算出来，哎，这样子是那个二四加六加六，所以36/256。那除掉这个四之后呢，变成9/64。好，所以这个是那个哈上下左右各一的，那这个是那个左左右右，好，那这边是那个上上下下，它的方法数就是六六二十四。好，所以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解出这一题。